我拉开就好，不用掉，不用掉。好，完汤买来啦，那我先帮大家品尝一下汤头，感觉很烫。很鲜甜，然后它还有带一点贡丸的肉香，很好喝。来换你，我来帮大家试吃一下在地贡丸的口感究竟是如何。我们吃的是原味，对，这是原味。它超 Q 弹的，而且它很扎实，感觉很好吃。它肉香味超级。那欢迎大家来看球之前，先来喝碗海瑞贡丸汤哦。我是什么？新竹到底是这样，直接接这里。路上5、4、3、2。那新竹到底是不是美食沙漠呢？你们来球场就知道啦。我们球场，等一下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工程师主场没讲。再一个，对不起，最后一个，最后一个。可以。好，来准备。路上5、4、3、2。那新竹到底是不是美食沙漠呢？你们来工程师主场就知道了。我们球场见！吃够完喽，